9月27号，2022中国国际孔子文化节第八届尼山世界文明论坛在曲阜尼山开幕。第八届尼山世界文明论坛的主题为人类文明多样性与人类共同价值，600余名专家学者、嘉宾代表以线上线下方式参加开幕式。全国人大常委会副委员长武维华出席开幕式并表示，儒家的交流与对话、包容与互鉴的和思想一直在5000年中华文明的更续和传承中发挥着积极作用，也为世界不同民族交流合作、不同文明互鉴融通提供了重要启示。今天我们开展文明对话，探寻文化共识，无疑将有助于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，共同为人类创建美好的明天。任何一种文明，无论它产生于哪个国家、哪个民族的社会土壤之中，都应该是流动的、开放的，互相尊重、交流互鉴、和和共生，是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必由之路。中共中央政治局原委员、国务院原副总理、国际儒学联合会会长刘延东视频讲话表示，在人类命运日益休戚与共的今天，越来越需要团结合作、共克时艰，携手向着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目标勇毅前行。文明多样性是人类社会的基本特征，在我们生活地球有200多个国家和地区，2500多个文明，5000多个民族，各有千秋，多姿多彩。尽管人们在肤色、语言、民族、教育程度、思维方式等方面有诸多的差异，但文明没有优越之分，只有特色之别，都是值得珍视的文明瑰宝。中宣部副部长、文化和旅游部部长胡和平视频致辞表示，儒家思想中和而不同的价值观、推己及人的伦理观、协和万邦的治理观，为中华民族形成发展、中华文明传承延续提供了丰厚滋养，也为各民族和谐共存、全人类文明进步提供了有益启示。自古以来，中华文明就以开放包容包括儒家思想在内的中华优秀传统文化，在同其他文化的交流交融中，海纳百川，兼收并蓄，不断焕发新的活力。中共山东省委书记李干杰在致辞中说，习近平主席指出，和平、发展、公平、正义、民主、自由是全人类的共同价值，这一价值理念在中国的实践拓展了中国式现代化新道路，中华优秀传统文化为中国式现代化新道路提供了丰厚滋养，注入了精神力量，丰富了价值追求。